我画这幅画的时候，我想到的是说哈，在一个那个盆子里头，长满了很多很丰盛的葡萄。包括哈，你看我有两个篮子，篮子都装满之后，还有很多。但是呢，那条蓝色的部分呢，就是代表着小溪。小溪的旁边呢有一棵树，那就是我们常常讲的，就是说在小溪旁边的树就会长得很茂盛。我是余香，这是我的人生调色盘。欢迎收看人生调色盘。孔子说益友有三种，有质、有量、有多闻。今天呢，我们的来宾，他跟我的关系栏不一样，他是我的老师，也把我当成朋友。然后我们欢聚在一起的时候呢，又像家人，又像姐妹。他的人生呢，是值得我们学习的。今天真的等了他一年多，终于到我们的节目来了。我的生日是在12月31号。感觉上好像全世界的人都要来帮我庆生。2017年的12月31号，我决定送我自己一个生日礼物，所以呢，我成立了一个知行者管理学院，就希望做教育传承的工作。我目前也在国立台湾师范大学担任国际时尚 EMBA 的教授。同时呢，我也接任了台湾艺术时尚协会的第二届的理事长。以前的我不懂得感恩，现在的我每天睡觉前都会跟他说谢谢你陪在我身边。因为有导盲犬的协助，可以让视障朋友再一次燃起生命的力量。请和我一起支持台湾导盲犬协会。头衔太多了，我只介绍一个好了。志邦投资股份有限公司董事长余香里老师。小兰好。香香老师好。哇，今天您终于是我一个人的了。因为我去就读台湾师范大学在职专班的时候，时尚在职专班的时候，老师来教导我们。然后呢，他的人缘人气非常的好，所有的学生呢都围绕在他旁边想请教他问题齁，还要这样拨开人群很奋力的游到前面，才可以跟他更近距离的接触。今天终于我一个人独霸，所以今天要好好的来请教老师。当然首先在我们节目里面，老师一定要画一幅画嘛，哈，可不可以告诉我们说你当下画这幅画的意境，或者是说它是你现在的什么心境？我这幅画呢，其实呢代表的就是我觉得啦，哈，我觉得我的人生是很丰富，然后也很圆满，所以真的是很感恩这样子的。其实我觉得老师都是教导我们，都是希望我们抱持着一个感恩的心。然后我最感恩老师的就是，因为我算是五保村条款嘛，对，然后我才国中毕业，然后去读硕士班，其实那个落差很大，就是专业应该是学识上的落差很大，英文齁都听不懂，
然后你就看老师，他就做了一张那种，哎，那个叫什么椅啊？可以滑动有轮子的滑动椅子。对。然后我就坐在，我嘛就唔惊死嘅，我嘛拢坐喺老师的边啊。我感觉安尼较听有啊。然后他就，上面在播影片的时候，他就坐着那个轮子的椅子就刷过来，一听到有英文就刷过来说，这句英文叫什么意思？然后就刷就过去，他很怕我听不懂。可是我从来没有告诉他说我不懂英文，但是他很去细细的去观察所有学生的表情，所以呢，能认识老师真的是我最幸运的一件事情。谢谢老师，老师你这么专注于教育。那是因为什么原因？因为你的过去，我相信很多节目都有采访过您，但是因为媒体不一样，还是请老师稍微聊一下你的人生过程。然后当然你为什么这么尽心努力的对待学生们，我觉得后面我们可以再来慢慢聊。好，其实我是一个没有学士没有家世背景的一个后山来的小女孩，台东。对，我从台东上来嘛，那其实我自己会觉得我有今天这样小小的成就，我觉得就是因为有很多的贵人帮助我。那我以前在第一个广告公司的时候，那时候我的老板就跟我讲说啊，那个余香，你以后去电视台事情做完之后你不要直接回来，你就要留在电视台跟人家收秀嘿呀哈的这样子，就跟人家交朋友啦，啊，一旦交朋友嘛，啊，就可以博暖啊之类的啦。那可是我那时候才大一，我就觉得都拍谁哈，我就他跟我说，你看到有人不认识你的，你就递名片给他说啊，你好，我是余香，请多多指教。啊，但是迄阵我大一的学生哈，我干嘛都还没出社会咧，都拍谁做这种代志？啊，所以我都去。台式冰啊，我记得叫航海家咖啡厅。哦，现在还在，嘿，还在嘛？哈，对对。我就去遐读册，读起了有关我专业、有关媒体的书籍。哦，我就在那边读读读读读，读了好久。可是因为很难懂，那我就想说，以前都是别人在帮我，那现在我有一点能力可以帮助别人了，所以我就在想说，我去成立一个学院，然后把我知道的，还有我朋友一些业界的巨擘啦，哈，这个行业的精英 啊，我就把他们找来，然后来跟大家教导说怎么样可以少走一点冤枉路了。譬如说像唐雅君，我就找他来。那唐雅君以前叱咤风云啊，对对对，在那个健身这个行业里头多么的风光，那个建筑业只要有他进驻的时候，那房子都卖得下下叫这样子。对。对，可是他后来就铃铛入狱了哈，就碰到人生很多的挫折。那我就在想说，他本来在是山是天，然后现在是在地，是在牢房里头。那我就觉得说，哎，他应该可以有些经验告诉别人。避免失败啦，对，所以他来上课的时候，他就会告诉我们，他总结，他前面讲了一堆的事情之后，他总结就是10个步，就说你不要怎样，不要怎样，不要怎样，就是让一些想要创业或者现在在高阶经理的这些人，就让他们知道说什么样的事你最好不要做这样子。哎呦，我在咨询者，对对不对？咨询者，之前都太忙了，所以没去。上这些没关系，我会等到你的，就像我在等您一样。我们等您是赚到，你等我是还是让我赚到。刚老师有在提说，因为他刚开始的时候进入这个广告界，可能老板有告诉他必须怎么做，但是真的你没有跨出那一步，真的是摸不着头绪了。是，听说你还去，就是在除了说自己啃书本之外，你还是有去进修。当然。当然，尤其是我从澳美愤而离职的时候，愤而离职，因为那个时候啊，我觉得我在同侪之间也算是表现得很不错的，很好，算是很杰出的这样子。然后客户也很喜欢我。那当时呢，我的主管离职之后，我就自己以为说我一定是那个被升官的人。
旁边的人应该也以为，对啦，因为能力够强，大家也都以为，也以为我就是那个要被升官的人。对，可是后来来决定要升官的是一个马来西亚的主管。嗯，那马来西亚我们都知道是比较重男轻女的国家嘛。嗯，那他没有升我的官，仅仅只是因为我不是男生哦，所以他就没有升我的官。嗯，那我那时候就跟我的总经理，我记得我去找我的总经理的时候，我这样子做这样子嘛，我就问他说：“请问这是最后决定了吗？”他说：“对，这是最后的决定。”我说：“不能再改变了吗？”他说：“不能再改变。”然后我这样手一按，人站起来，我就说：“好，我明天就辞职。”有架子，你是安尼哈？我安尼，我动作是你是要安尼？我就这样手一按，然后就站起来，然后我就跟他讲说：“如果是这样，我明天就辞职。”然后我第二天就写了一封信给。辞职信嘛，对，结果就是跟他讲说，我本来以为外商公司是应该以能力为主啊，什么什么的这样子，那没有想到说还是有这种性别歧视啊，干嘛的？结果他未留我，嗯，当然未留我了哈，他写了七封的信纸要把我留下来，但他七封信纸其实重点只有三个啦。因为总经理的字也很大嘛，所以就写了七张信纸这样子。哦，用亲笔写的就对了，是他们的损失。嗯，但你离开那边，创造了更大的一片天空。对，所以我离开之后呢，我就要让他们感到后悔。就这么优秀的人，你让他离开，所以我一定要好好的展现我自己。嗯，也因此呢，我就去学了很多的，我就去上了很多的课程，包括像英文课啦、哈、卡内基啊那些，我都去上。这样、哦，我就是想让他们就很像男女朋友分手之后，你不能，你要让你的男朋友看到你又离开他之后，你又变得更容光焕发嘛，对不对？让他后悔，让他后悔啊！这么优秀的女生，你怎么没有把她留下来？这样子。我相信他们已经后悔了。我们今天的专题虽然是友谊，但是我们要听听雨香老师他在这个人生的成长过程，你可以收获很多。休息一下，我们还有两位来宾加入讨论。像梁朝伟，就是说他戏演得很好，但他就没有办法跟人家沟通，就一要跟人家沟通，他就躲起来。其实我也觉得我好像隐约有这种，你也有是吧？嗯，我只要好像巨星都好像有。哎呦，哎，这句话讲得太好，你看老师就是老师。欢迎回到人生调色盘，今天非常开心邀请到我的香香老师，他就是我在就读台湾师范大学国际时尚在职专班的时候对我很好的一位老师，邀请了一年他终于来了。今天呢，他也特别邀请他的朋友，让我们欢迎台湾导盲犬协会秘书长陈长青陈秘书长。各位观众大家好。临床心理师罗一哲罗老师，小兰姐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除了我们四位在现场之外呢，其实还有第五位隐藏版的，我们的导盲犬 Navy。哦，他在旁边说啊，我为什么没有上镜头？哈、啊，今天邀请了我的老师还有陈秘书长，其实你们两个听说是好朋友，嗯，怎么认识的？一开始的时候是那个星星王子啊、嗯，他就跟我说，他说哎、欸，于董，我有一个很好很好的朋友，而且是非常优秀、非常棒的朋友，嗯，一定要介绍给你认识，嗯嗯，所以后来他就邀请了我们两个一起，我们就。一起吃个饭，然后就在那个吃饭的时候就认识了威廉老师。你也是都没有问清楚说对方是谁，只要有饭吃你就去吗？没有，星星王子我很熟啊，所以星星王子跟我讲说很棒很优秀的，我当然就不疑有他嘛。是、哦、我以为因为我们老师很喜欢狗狗，所以我以为是因为狗狗的原因才没有。后来认识了威廉之后才知道说他是导盲犬协会的秘书长哦，创办人兼秘书长还是理事长？秘书长，秘书长，
请教一下，那你当时听到说要跟媒体教母吃饭的时候，有没有很大的压力？那时候我不知道。对，那时候应该你也跟我一样井底之蛙。王姐跟我说，其实王姐跟我说，哎，威廉，我介绍一个很爱狗的朋友，你认识？对，他就只是跟我讲，然后跟我约好哪一天一起吃个饭。是他没有告诉你，他也没有跟我讲是说是副总统候选人，没有啦。哦，你们认识他大概多久时间？很久了，对不对？哦，很久了，有了。对，那时候瑜伽还是在广告业的时候。对，嗯是。可是那时候一开始我真的不知道是谁。哦，所以就因狗结缘就对了。对对对对。那想请教一下那个秘书长，听说你本来是念法律的，是？那是因为跟我们像我们老师一样非常爱狗，但是我们老师爱狗。也没有没有跑到别的行业去啊。对，我是从国中以后就对法律很有兴趣，就决定要读法律。对，只是大学的时候就是爱情学分、生活学分、玩乐学分也有兼修，所以功课只能说算是低空飞过这样子。然后刚好是在当兵我毕业后就先去当兵。然后大概在退伍前。知道了，看到了那个一个电视节目，他刚好介绍导盲犬在国际上的发展。那个时候只提到说亚洲那时候只有日本有导盲犬，然后韩国才刚开始做。对，那所以我就我觉得这个很特别，因为台湾那时候并还没有发展导盲犬这样的事业，然后我觉得。念法律的法律人其实每年都法律算是蛮热门的科系啊，所以法律算是非常前仆后继，都有人这都有人在这个领域。是因为念不下去了才这么说吗？没有没有了，倒没有，只是说要继续念法律，就像我刚才讲了，我功课并不是前段班，所以一定要继续的考试，甚至是补习才能够看是否能够考上。开玩笑，开玩笑，没有问题，没有问题。我刚才跟那个美容师讲，我说美容师的行业是最开心的行业，啊，最不开心的行业就是律师。因为每个人来找你不是有诉讼就是要离婚啊，要打官司啊，对对对对对，要不然就是被诈骗啊，被背信啊，对，有疑难杂症的，所以律师其实每天都接受这么多那个垃圾或者是负面的信息，对对 对, 对，所以还好你没有去当律师。对对对，然后他每天跟狗在一起多开心啊。对啊，他现在你看他就一直要撒娇。对啊，他就说我们都没有人理他了。对啊，他就在那边这样子。可是从法律转到去学这个导盲犬的专业啊，像训练啊，家人不会觉得很错愕吗？是啊，我爸妈非常的错愕。我一开始其实是先瞒着，因为我就像我刚才讲，台湾没有嘛，那所以我后来就去了解一下，然后就是主动跟国外的导盲犬机构联系，然后后来纽西兰导盲犬这边有。他们经理刚好要到香港开会，那所以就刚好飞来台湾跟我在机场碰个面这样。对。然后后来争取到说可以到那边去受训四年的海外，就是他们第一个收的海外储备训练那个的资格啊。对。那有确定我被甄选到了我才跟爸妈讲。然后不同意。对啊，他当然很压抑啊，他说你是念法律，那导盲犬是什么？他们当然听过导盲犬，可是那时候台湾真的还没有。对，所以而且这一去要去四年，那你大学念四年，结果你毕业后现在又要再去试。对啊。那可是我跟他说，这是我觉得把一个台湾没有的东西做起来，而且这是可以加惠到视障朋友的。对。虽然很多人以为说我家人就是从小家人有视障者或是生活，其实我在接触导盲犬之前真的是完全没有接触过视障者。那我觉得把一个没有的东西做起来，像我刚才讲，然后又可以教会到视障者，然后这个工作又可以跟狗狗长时间的互动相处，我觉得这是很特别的机会，对，所以就争取看看。其实听完刚刚陈秘书长的阐述，我就知道说为什么他跟香香老师那么好，因为你们都一样有一颗很大的爱心，爱狗的心。对，对，除了爱狗的心，也希望帮助视障者。那老师其实也常常在帮助很多人，像我的台北市歌仔戏推广协会，只要有什么我们每年都会举办那种独居老人的关怀嘛，老师就会一定是
共襄盛举，还有台湾优质生命协会，老师也是出钱又出力，帮助受他帮助的人很多，你只要一开口，他就觉得正当性的了哈。我因为我袂使讲你都会答应啊，安尼大家都会进来，所以都是非常有爱心。那我们现在就来考考我们的临床心理师哈，罗心理师，考你说我们老师这幅画的爱心何在？啊，这一幅画呢，色彩缤纷啊。有河流，又有花，又有草，其实就显示出我们内在哦，内心里的活力，其实很有爱心哦，生命力旺盛。谢谢。小溪，它如果大海，不是更澎湃？有不同的含义，不同。小桥流水这样子，其实代表涓涓细流，源源不绝。其实我们要这个更懂得照顾自己，才能去照顾别人。老师，你以前的个性可能会就是澎大海，对不对？以前就比较冲。也未必啊，也未必啊。好，那我们慢慢再来了解。我先来问一下那个罗心理师一个困惑很久的问题。为什么一样是人会有社恐症啊？像梁朝伟就是他，就是说他戏演得很好，但他就没有办法跟人家沟通，就一要跟人家沟通他就躲起来。其实我也觉得我好像隐约有这种，你也有是吧？我只要很像巨星都好像有。这句话讲得太好，你看老师就是老师。来，李律师。但其实我们从小到大呢，多多少少都有害羞的经验了。因为在社交场合啦，在别人的面前，我们会担心自己的表现，在乎别人的评价。可是其实害羞没有什么不好啊，只要不影响生活。你看梁朝伟啊，就算再害羞，上了戏他一样演什么像什么，对不对？那我们反而会觉得这样的人好真诚哦，蛮可爱的。可是呢，所谓社交畏惧症的朋友啊，他们在别人面前那种担心跟害怕的强度好高哦。可能跟路人问路，或者说跟店员结账，对他们来说都是很大很大的挑战。我根本就不想问了，对不对？因为还要开口去问，就不要问了，然后就自己在那边找，对不对？有一些人真的恐惧到这种程度。没错，所以当他可能影响到生活啊，不能交朋友，甚至找工作都有困难，就要来寻找专业的协助了。所以你要怎么又引导他？我们让他去了解到。这个害羞是很自然的一件事情，去慢慢觉察到说，我每次跟别人互动的时候，我的手电筒都放在别人的身上，我怎样慢慢的转回到自己的部分？跟他跪耶，是吧？跟他跪，转回到。好，是这样子，了解。我相信害羞这两个字现在不会发生在老师身上。我们每次哈在聚会的时候，你就远远就听到很爽朗的声音啊。那就是香香老师的声音。但是在你一路走来，你刚刚节目一开始的时候就是说有很多贵人帮助你，所以可以告诉我们说获得贵人的青睐的秘诀是什么吗？是像刚刚这样子？应该不是啦，哈，开玩笑。有一句话说花若盛开蝴蝶自来。那我常常讲说哈，其实大家都一样，跟一样可以碰到很多的贵人，但是贵人呢，你要做一件事情，就是你要让你自己是散发出香味的，那个蜜蜂跟蝴蝶就会因为你的香味就会被你吸引过来，所以这些贵人就会一直出现在你的生活周边这样子。应该不是喷香水的香味，不是，对，但是呢，我觉得每一个人都要去找他自己的特质，比如说像我，我觉得我以前就是全力以赴的这种性格会吸引大家来帮我，像我的客户也好啦，我的同侪、同事，大家都会因为我全力以赴的这种性格就会来帮我这样子。这个全力以赴就是你所谓的香味。对对，那每一个人的特质都不一样，像威廉可能就是因为很爱狗啊，所以他就会因为这样子就会吸引一些也爱狗的人来帮他这样子。当到台湾第一家最大的媒体公司的时候，那时候我每天刚好那个时候又是我头痛最严重的时候，所以我每天开车回去啊，我就要一手抓扯着我的头发，要让扯头发的那个痛去压过我的头痛这样子。然后那个时候我每次回去都跟我老公说，那不是人做的工作，我明天我要辞职了。可是呢，我第二天就还是乖乖的穿戴整齐，然后就去上班。
一个人的特质都不一样，像威廉可能就是因为很爱狗啊，所以他就会因为这样子就会吸引一些也爱狗的人来帮他这样子。可是爱狗听说也爱得一波三折嘛。你在纽西兰的时候好像去四年，是中间好像有一些波折。是那因为一开始是有奖助学金的，然后但是那时候刚好去了半年之后就遇到9/11大地震，然后后来这个计划经费就取消掉了。所以本来他就是说希望我就是结束这个训练就回来。对，但是因为我觉得这个是真的，我想尝试，我想真的学会这个把导盲犬的计划带回来台湾。对，所以我就想办法，我就继续留在那里，把剩下的三年走完。那家人支持？然后家人当然支持我这么做，可是我们家其实就是小康之家，其实没有额外的生活费可以补助。那时候我就是本来租的房子就退掉啊，然后有那时候当然我在当地有认识几个台湾的人的家庭，所以我就变成礼拜一去陈家吃饭，礼拜二去王家吃饭，礼拜三去李家吃饭。然后其中有一个家庭，因为他刚好他女儿是视障者，就是盲人，所以他跟我比较熟，因为我训练他女儿使用导盲犬，所以他就把他的车库隔了一间套房，隔了一间房间啊，不是套房，隔成一个小车库的一半，隔成房间让我住。就都在他家住了半年的，终于有个落脚的地方。对，然后就在那边持续到四年。没有没有，后来就是半年后，反正就很因缘际会，就是遇到贵，就是可能就像刚才老师说的，就是散发了狗味啊，不，散发了。对，我可能真的是散发了狗味，就很刚好有个台湾人家庭，他去参观了纽西兰的导盲犬中心。然后那天是礼拜天，他们来参观，然后所以我们放假，工作人员没有上班，然后我就早上接到电话，就说：“哎，威廉，刚好有个台湾家庭，你要不要来带他们介绍？他们想要来参观。”对，然后就因为这样认识了这位另外一位陈先生，那是我们第一次碰面。那他了解说：“哎，我为什么出现？因为一开始他看到我，他也觉得。”他不相信我是台湾人啊，因为那时候胡子更长，整个嘴巴盖起来，长得很像亚东。对对对。啊，那简单的讲就是他知道我的困境，他给我一张名片。那其实我当然也不可能说，因为他给我一张名片就提出什么。可是隔了一周，他打电话给我，他说：“哎，威廉，你的问题有着落了吗？”我说：“哎，还在努力当中。”他就说：“你不用担心，我跟我老婆讨论过，我们决定从现在开始赞助你，所以你的生活费。”就是甚至包括中间训练需要的国外的会议、国际的交流、机票钱、会议钱，通通都是他 sponsor 的。怎么那么好？就只见过一次面。我相信你也是在做对的事，所以大家也看在眼里，才会愿意这样做。我是很感激这一路上真的像两位所提到的，就遇到了很多贵人，然后很多贵人的帮助，才能让我达到能够也把这样子的计划，把不管视障者接受了导盲犬都要帮，甚至我们现在也有开始做辅助犬，在医疗院所、在医院、在儿童病房服务等等，这都是大家众人之力才能达成的。所以到现在还没有后悔说没有念律师。当然没有的。其实我爸妈对一开始知道的时候很讶异啊，可是当我学成回，他们也出很多力帮很多忙，帮忙promote，帮忙push。对，因为看资料的时候就说，陈秘书长去到处去蹭饭吃啊。然后在纽西兰的时候，我想说，哎呦，啊，这省这多少省，人敢不敢开门？因为原来都是去台湾人的家庭。对对对对。你现在还有常跟他们联络吗？有，还有保持联络。现在网络无国界嘛，从用脸书用来都可以，都还保持着联络的。对，有，还是有一份感恩的心。当然了。但是其实我觉得，就是像你跟那位资助你的陈先生谈起，我觉得聊天的过程就是要很真诚，但是你如果连聊天都不敢跟人家聊，就是刚刚说的那种社恐症，你就可能你很多事情你没有办法得到别人的帮助。但是还除了社恐症以外，听说还有一个社牛，我都没听过，我只知道社箭。什么叫社牛啊？社牛呢，其实是这几年啊流行的网络用语，形容一个人呢在社交场合可能用跟他鼓的啊，所以只要我不尴尬，尴尬的就是别人这样子啊。所以其实是跟害羞相反啊，其实他等于说，社牛的人在社交场合啊，别人的面前呢，他焦虑或是紧张的强度没有那么高，所以他不会那么在意别人的看法，
甚至享受别人的目光。那这样到底好不好呢？如果他是有智慧的，会察言观色，或是有善缘的，那这样很棒，他会变成一个很好的，譬如说 sales， 或者说你看那个罗心理师多好，什么有善缘的，然后对不对？都知道现场就是两位，对对对，有两位这样子。但万一他是就是拱大，然后呢不会跨栏把线，然后横冲直撞，那这样的社牛可能最后就会伤痕累累啊，可能就要留意一下。所以也是要把握一个尺度啦，反正你就要跟着贵人学习。像我都有时候都偷偷在观察我们的香香老师，其实他的一生哦，我觉得老师你的勇气十足，对不对？然后也是非常坚持，因为你看从离开，因为性品的关系，然后离开之后，然后自己那时候就自己没有，我被挖角去联广，那联广的时候呢，我就离开舒适圈，然后就去当电视台的二房东，就是包了个节目，然后把这个广告卖给客户，我等于是电视台的二房东就对了。然后像反正你做什么事情，包括你在读书的时候，你的三哥带你去游泳啊，结果他放弃了，你就坚持到底，对不对？那可是很多像这样子，不要说转换啊，或者说接受挑战，哪一次你觉得压力是最大的？我那个时候就当到台湾第一家最大的媒体公司的时候，那时候我每天刚好那个时候又是我头痛最严重的时候，所以我每天开车回去啊，我就要一手抓扯着我的头发，要让扯头发的那个痛去压过我的头痛这样子。然后那个时候我每次回去都跟我老公说，那不是人做的工作，我明天我要辞职了。可是呢，我第二天就还是乖乖的穿戴整齐，然后就去上班，因为我不想让传力总经理的这个位置是我事业的天花板，所以我一定要突破它这样子。如果我连这个工作都做不好的话，我觉得我不可能可以再去挑战下一个更高的位置。可是你身体已经这么不舒服了，你还是可以坚持得住。我最让大家觉得我意志力坚强的时候是在我生病的那段时间。所以老师，你在你说传力的时候是在生病之后的吗？还是之前？之前你就有这样子头痛的？对，我就常常很头痛头痛头痛这样子，然后都不知道什么原因，后来才被查，有去做了很多的检查，但是就是查不出来。那后来他因为我是有个先天性的血管瘤长在我的脑子里头，蜘蛛网膜的后面一个非常敏感的地方，所以就查不出来。那他就有一天他就爆掉了，那爆掉之后我就18天之内开了3次的大刀，然后在医院的时候，那个医生啊就跟我的老公讲说，要我老公做好心理准备，因为我以后可能会变成是植物人。那就算我醒得过来的话，我的思考啊、走路啊、讲话都会比正常人要缓慢很多这样子。所以现在看老师好好的坐在我们面前，是医生误判？没有，医生说，在医生看来哈，就我之后我跟我老公去谢谢医生嘛，然后医生就说你不要谢我，你要谢就要谢天上的那一位。他说我们医生啊，每一刀都战战兢兢的开，但是有些刀我们觉得开得很顺利的哈，可是病人可能就突然走了，而有些刀我们觉得开得一般一般这样子，就像我，他就说，就像你啊，你的命那么硬，一共我命中年的丢啦。但是呢，那个时候呢，我记得哈，医生跑来跟我老公讲的时候，那时候我还不能讲话，还不能言语的时候，你有听到医生？我有听到，对，我心里就想说，我可怜，我可怜，我没好，我家己变难呢。哇，心理医师，这个是。心理素质太强大了，是坚强的意志。对对对，但是你可不可以分析一下我们老师的性格？从刚刚这样聊天到现在，
我觉得呢，老师是一个充满活力的人，对生命非常的有热情，嗯，对他人也都充满了善意。所以当遇到一些困难或逆境的时候，因为你本身的生命的这个韧度是够的，所以你就会有鼓励自己，好，邀请自己度过那个难关的这个状况。以我们平常人呢，所以你不是平常人，你这个你是奇迹，没有，对不对？像平常人早就啊，那怨天尤人，嗯，对不对？对，那个时候何威林他有跟我说，于董，你年纪轻轻的你就中风了，嗯，你有没有问说 why me？ 为什么是我？我就跟他讲说 why not me？因为生离死别。生老病死每一个人都会碰到的，你不知道明天跟意外哪一天会先来嘛，对不对？嗯，所以我就说 Why not me？ 嗯，状况真的很差，就医生说很可能会变植物人的时候，嗯，然后我就看到他们两个人就本来是面对我嘛，后来就背过去背对我，然后两个就在那边啊，我心里想说啊，今晚是什么状况啊，你们两个是来安慰我的，我没哭，你们两个大男生哭成这样。嗯，18天开了3次刀之后，你还是必须要经过努力复健的那段过程呢。嗯，但是我觉得我复健没有太难。哦，就是譬如说像我住院三个月嘛，嗯，我一滴眼泪都没有流哦。可是来看我的人，很多朋友在安慰我的时候，都一开始的时候看我这样子，本来是一个那个女强人，然后现在屈在那个病床那边，他们看了就很心疼，然后就会觉得说，好，然后在安慰我的时候，那时候我一个干弟弟跟我的老公就说啊，于董你一定会好，然后姐姐你一定会好啊，什么什么的。可是他们两个人都安慰不下去，因为那个时候的状况真的很差，就医生说很可能会变植物人的时候，然后我就看到他们两个人就本来是面对我嘛，后来就背过去背对我，然后两个就在那边啊，我心里想说啊，今晚是什么状况啊，你们两个是来安慰我的，我没哭，你们两个大男生哭成这样。嗯，这除了说老天帮忙，然后真的是感谢。但是我觉得老师做很多善事也累积了很多福报，听说你认识陈秘书长之后，也协助了这个导盲犬协会很多，是不是？我有看到他老师特别为你拍了一个公益广告，哇，穿白色的，然后跟狗狗在那个草地上跑，我觉得好好看哦，那种感觉，就是就觉得老师那种又看到你的另外一面。有啊，你那个于董真的是我们协会的贵人啊。对啊，从就像刚才提到，从星星王子介绍。我跟宇翔老师认识之后，其实我是把于董当作亦师，我不是真的是亦师亦友，他是对来的亦师亦友的关系，那老师这一部分我相信大家一定有目共睹，我们可以从于董的身上真的可以学到太多的，不管是坚毅，不管是韧性，不管是打不倒的精神，不管是乐观，永不放弃等等。但是很多事情我就觉得老师做的态度，然后面对大家他总是给予大家很和善，对，很温暖。对，原本我觉得他当然爱狗是一个很大一部分，可是他是真的认同导盲犬可以对很多人带来改变，导盲犬对他也看到我们使用者，就是使用导盲犬的盲人他的个性，他的精神，他有狗狗到他的生活，这一部分于董也真的感受到这个盲人他的快乐，他的不一样。那所以他我也真的很感谢他对导盲犬这么热情的，在他担任我们的公益大使，然后到处帮忙宣导推广导盲犬。对，那真的是我们很幸运的遇到于董。所以算是知心的朋友。是，对。但是你为什么没有照这本书来？老师，这本书里面全部都是名人哎。你有想继续再写吗？因为你朋友好多哦。我本来是有100个朋友啊。对啊，所以那时候我有一个免费的座谈，就是我把这100个朋友都找到这个座谈会来跟大家聊聊，这样子也给年轻人一些建议啊，或者一些鼓励的话，什么等等的这样子。那这本书呢，其实是只有写了6个朋友。
哇，所以你还有十几本书要写。我们期待老师的书。现在老师要交朋友好像很轻而易举，可是很多职场上大家都说会交不到真心的朋友，是真的吗？哦，这个是很多来咨商的朋友会遇到的状况，他们会说，哎，其实工作不难，难的是职场的人际沟通。因为职场啊，我们会遇到双重关系，我们同时是朋友，同时也是同事，所以好的时候很好啊，然后会公事公办啊，如鱼得水。可是万一有利益冲突的时候，之前的推心置腹聊的心事啊，会不会变成被攻击或是被利用的这个讯息哦，会让我们对人性很脆心啊。所以有人会问说，心理师，那个职场上到底有没有真的朋友啊？其实朋友有很多不一样的定位啊，我们可以去问问自己的期待是什么。我想要当点头之交，还是公事公办的好战友，还是多一点休闲啊，或是生活经验的交流。有时候反而缘分到了，我们都离开职场了，反而变成无话不说的朋友也不一定。那我们一定要请香香老师来说一下，当时你在职场的时候有没有碰过说，哎，其实你把他当成真心的，他把你当成异心。对，不过现在问我，我其实都云淡风轻，都过去了，就不再提，就不再，但是也不没有那么深的印象。我是问这个问题是想说，哎，给有一些观众朋友们，哎，有一些建议。有啦，你在工作，你在职场上一定会碰到，像刚刚罗医师说的哈，如果有利益冲突的时候，他就会去考虑说，我的利益为先，还是朋友的情谊为主嘛。所以一定会有碰到这样子的事情。那我当初就是有一个朋友，我觉得他是我的朋友了，可是呢，我发现他在背后捅我一刀，这样子，这种事也常常会有，在职场上一定会发生的啦。那如果说有年轻人碰到这样的状况，我们是反捅回去呢，还是说应该用什么方式？像他就是把我的报表，我要做的报告，帮我改了那个数字。那我当然就去找我的老板说啊，我的数字其实不是这样，我的数字应该是更漂亮的数字，所以我一定不会吃闷亏，我一定会去找该解释的人跟他解释清楚，这样子。哦，所以你不会再针对那个伤害你的对象去伤害回去？但我也有可能会去跟他讲说，你下次不要再这样玩我，也不要这样搞我。哦，就是直接，对，我就会直球对决啦。哦，不要说他来阴的，我们来更阴的。没有没有，我就会把话讲清楚这样，然后我会告诉你说，你下次不要再惹我，因为我也不是好惹的。对，像我老公昨天才讲一个他自己的案例，那个时候他在台视当业务员的时候，那时候台视都有一个游戏规则，譬如说今天的第一支是你的第一支，好，然后明天的第一支是我的第一支。那时候我们上广告都会有人要去要求说要上第一支广告、最后一支广告嘛。那结果嘞，他的同事，就我老公的同事，本来那天是轮到我老公的客户去上第一支，可是呢，他另外一个同事呢，就把那个第一支换成是他自己的第一支。结果因为我老公是菜鸟，啊，那个同事是比较资深的同事，然后呢，我老公就他一定想说，你菜鸟，你一定不会对我怎样，也不敢对我怎样。可是我老公当天去的时候，他就直接拍桌子，把那个桌子的玻璃都拍碎了一地，这样子把大家都吓到了，这样子。可是从此之后，就再也没有人敢去欺负我老公了。这个就是男人处理事情的方法。你是半男半女的。不男不女。就是还是很有气魄的去直求。对，我就一定是会去跟他讲说，不过那是年轻时候的态度啦齁。现在未必会这样啦，现在可能会婉转一点这样子。就可能会用那一些媒体工具啊，然后用传的，不要直接去讲就对了。我不知道我现在如果碰到的话会是怎样的状况。现在应该没有人敢碰你吧。刚刚老师刚好谈到他的先生哈，我跟他先生有一面之缘，其实他们全家人都在做善事，希望下次有机会可以邀请他来上节目跟我们分享。好，那今天呢，这一集呢，我们还有很多伏笔啊，然后当然我们不能其实刚刚那个狗狗是很可爱，对不对？导盲犬是很可爱，对，我们很希望说他到节目来，不要当一个隐藏版。可是因为好像导盲犬，
我们在路上碰到它有一些规则，或者是说有一些要点，我们也希望提醒大家，因为大家有的喜欢狗的，看狗狗很可爱，就想去摸摸它。下一集我们跟大家分享，就是陈秘书长的理念，还有我们于香老师现在还在做什么有益于社会的事情。当然，我们也希望罗心理师呢能跟我们更多的分享他的经验。人生调色盘，我们下次再见哦。今天要分享的俚俗语叫做在家靠父母，出外靠朋友。这句在家靠父母呢，不是说你只能完全靠老爸老母给你饲，给你照顾，意思就是说在家有父母给你呵护，因为因吃的盐比咱吃的饭更多嘛，所以呢，就会给咱提醒，在家里面就是父母会给咱照顾好。你若出国去打拼的时候呢，就是爱靠朋友，因为离开父母的身躯边，你可能跟一些不熟悉的人，当然久了后就会做朋友。人说三人行必有我师，所以大家都是咱学习的对象，咱就要好好跟人学习，不能去交到酒肉朋友。规天干啦，知影讲要出去食啦，要出去啉啦，咱伫个人生的过程当中，嘛是要甲大家好好的学习，所以在家靠父母，出外就爱靠朋友哦。